走一下，看舒不舒服。不要去擦眉。不要，小心点啊。哎呀，不要说起。世界上有很多的东西，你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。你能带走的只有自己和自己的脾气。你曾拥有最美的爱情，你听过最美的旋律。最美的风景，我跌跌撞撞奔向你。吃饭，吃饭，哎。今天很棒，今天哥哥吃了三碗，吃了一大碗，妹妹的碗有点小。妹妹，她是她妹妹。小旭两碗，绿